你好，你好瓜，是你好乖的意思。哼，是不是以为我说你好瓜是说这个人很帅？不是，怎么了？不对吗？今天有粉丝就是这么跟我说的。啊，我被骗了！你好瓜是什么意思？我知道瓜娃子是什么意思，可是我不知道你好瓜是什么意思。他说，我以为大家都在夸你，你好乖，什么什么什么的。哼，那这个人在一本正经的骂我哎，哎，郝静，你见过这种人吗？他真的在一本正经的骂我，哎，说的跟我讲了一个故事，跟我说，每次我看到大家说你好瓜。我都以为在夸你，说你好乖哦，结果呢，就什么，原来是那种意思。我是小丑，我今天当了一整天的小丑了，难怪我跳面具人，难怪我是受理人，哼。